好可怕。那不是说我今天是审美观出问题，那有一些是命主固成的，这种人就要用法门来解决。佛经是另外一个方法，引申天地。然后命主孤城的人，他的桃花是没有盛开，他是收到耶稣的。有一些人在这样的一种耶稣的当儿，他必须要有天意的祝福，比如说祖先，祖先也是你的神灵，因没有福德，没有福德而使到自己入主于孤，或者是白虎星，入主白虎的，入主白虎命局的你，男人女人，他很难在感情之中会有一种所谓的结合的一种能量，他没有的。这种通过外在的因素跟法门，把你的头发八字跟指甲延伸进入菩萨大势至的我们所谓的今生里面，造就一种祝福，让法门通过诵经的方法来使到他的孤城的心灭，灭就是消掉，让他的桃花心盛开。那么有一些人无论在五官八字组合之中，本来可以成为一个姻缘，但是就是牵扯有一些更可悲的是什么，就是说在行华人婚礼的一个过程中，你知道吗，新娘竟然不知道，你这种逃避婚姻的有吗？对，这一些人他有一些技术上的问题，有一些是其实比较明显的。当一个夫妻缘不存在的时候，红鸾跟阴煞入主的时候，你就要小心。或者是紫田线之中有擎羊、七煞、阴煞入主的，在我们讲紫微斗数里面，这样的一个组合延伸出来的问题，就是说男女男欢女爱的过程之中，因偷吃禁果而造就了子女，然后时机不对，被逼堕胎，造成的我们所谓的阴煞纠缠灵阴，这种方式其实也是会破坏一种姻缘的。所以这种姻缘之中，他就很难在感情之中得到一种开花结果，他是被阻碍掉的，错过。比如说要行华人婚礼，哥哥结婚，弟弟又要结婚，而家里有些老人家说这样啊，叫你排老三不要了，不可以了，再等明年。啊，等明年时机不对了，为什么？老公被派出国，男朋友啊，去上海，好不容易等多一年，哎，明年一定结婚，不用等了。她老公不见了，问题就来了。问题就来了。这样的一种婚姻，各位，我不骗你的，我每天在做这样的工作的时候，十个女人。有两个半是这样，所以如果有这种问题的话，就是行个佛祭的一个仪式就会比较好。他不是他的人不好，他也不是夫妻不登对，很登对啊，八字也不错，他就是说，就是我们所谓的整个时差天时地利，本身来讲是一种欠缺，他就很不明白。所以他有些人我们在上面的过程中，我会跟他讲这个问题，也就是所谓的自业防备。男欢女爱在情感八字里面，如果你是我们所谓的自业反背的人，其实他的问题也是一样的，太阳去追逐那个月亮，月亮去追逐那个太阳，怎么会有结果？这种结果怎么办？而本身非君莫嫁，对吗？有些人很执着的感情，拉拉扯扯，然后见面一直相骂，自杀一次啊，恨你两次，再死多两次都没死的，想要死又死不了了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结果整个命局弄到了乱七八糟的。说实在的，你如果是在我这个行业里面，你看多了，你真的会觉得哇，生命之中我们讲天意啊，在捉弄人呢、啊。你看多了以后，你会很惊讶，世间上的感情有这样多这样多的问题。如果我不说，说实在，你们两个根本搞不清楚。总觉得男欢女爱是一种很被爱的一种感觉，但是被爱如果你读错了，那就很悲哀啊，明白我意思吗？所以这方面来讲你要很理解。所以这样的一种组合，你的感情之中也因为阴煞而纠缠的，灵阴的纠缠，它有破坏根基的，
那么你就会觉得说，为什么天意要弄人？但是如果天意是弄人的，解铃还需系铃人，那么你就要找我了，我绝对是你最佳的人选，解决你这种问题。我忽然能想到了，这个梁山伯祝英台没有迟一点出世，当时没有，当时我的投胎还没有有严钟秀吧？要不然我跟这个梁山伯祝英台，可能今天的故事不是这样了，对，一个不在坟墓，一个不见蝴蝶了。我都会有一些机会去服务他们，多么希望。其实呢，这边有个额外话题啊，来看看我们两个人能不能速配，脸型行不行？这样的速配的方法很尴尬，讲好也不对，讲坏也不对。没有关系，你可以直话直说，反正我跟他是肯定没有结果的。其实以你的五官，你真正要速配的人是配大鹰眼。大什么？配大鹰眼。大鹰眼比你大。配大鹰眼。哦，大鹰眼。要么就身体大，要么就是岁数大，平岁之中月份大，而且一定要体大。我曾经有跟你说过，你的感情之中哦，我们叫做博大志金狗眼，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这个是你非常重要。第二，最好你的太太之中，她的组合需要聪明，不是很聪明，而不需要聪明的时候，她有一点小聪明。听懂吗？但是你太小了，肯定不是。你这种的组合，就是要找一些在情感之中，她有一种天生一点点的反对党。还有就是脑打结的，那这个感情在记忆之中，你就可以开花结果。第二，他也比较可以接受你这样的感情，跟比较好的速配。像你这种情况，你希望感情中得到一种良缘，你记得我教你一个方法，基本的啦。我通常会教像你这种情况，在你北方，北方你放一个龙凤杯，万年青水栽的。然后呢，你的灶头的坐向是东北，你就有机会哦，找到情感之中可以主控的姻缘。你这个人呢，一方面不喜欢受到婚姻的约束，你只希望在感情之中比较受到一种我们所谓的感染，就是说一种包容的爱。你其实所要的是一种妈妈的爱，你不是真的要一种情感的爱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所以这样的方面的一个组合，你的五官，你就可以有一种我们叫做七维大的。假如你有缺陷的爱就更好。那有些人不明白说什么叫缺陷爱，就是你的另外一半曾经跟别人有海誓山盟，他可以订婚，但是逃跑的。换句话说，他在婚姻有承诺过，但是不是处女对我不重要，对你也不重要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因为有一些朋友是专门只是想要处女的，这个是头脑有点问题的，明白我意思吗？就总追求这些东西，缥缈，没有必要的东西。像你有这样的一个组合，而那一个人情感之中有过缺陷的，他对你的包容度跟你的爱就更多，所以你需要的是一个真心是爱你跟感受的人，你明白吗？你处理感情之中，你的爱有要求一种浪漫。而实际上你对感情的处理，说实在的，你在切爱的过程之中，你对于爱的一种掌握其实是不足的。因为你这种五官的人，最终处理方式不是说因为你会爱自己多一点，而是你在处理爱的那种感觉跟你的感受，在处理夫妻姻缘的感觉，实际上你是最终是不是说你自我意识多了，而是你在处理感情真的是那种忽冷忽热之中，只是期待一种方式，人家要比较会疼你跟爱你了，你明白我意思吗？所以你的爱比较特别一点了，有缺陷的爱是你长久的爱。所以你看，我说我今天是有福气的吧？对对，靠近了大师，对，我今天又偷了他一点，又不用给钱，你看多好。但实际上，我刚才想要问的就是，因为我们说这是脸型搭配嘛，所以我其实蛮好奇的，就是像我这样的脸型的人，跟配他这样的脸型的人，是能够叫做好速配吗？